蒜苔你只会炒着吃吗？今天把我祖传腌蒜苔的方法教给你，酸脆爽口又下饭。蒜苔切长条，加一勺盐抓匀腌制两小时，倒掉腌出的水分，放无油无水瓶中，锅中加生抽、香醋、八角、花椒、姜片、小米辣、20克冰糖，煮开后放凉，倒入料汁，加点高度白酒，腌制一晚就可以开吃了。厚着脸皮要个小星星，谢谢。